好，我们准备进城了哈。木那时候工卡，一公里啊，前面就到了。现在海拔3866，这叫工卡路啊，墨竹工卡的工卡4506，现在海拔3866。到城区里面了啊，65，走。墨竹工卡在修路吧啊，在修路。是吧？这路修好了就好了，就更好了哈。去大超市一会儿，一会儿来。我们今天得住这个，得住这儿啊，墨竹工卡。我现在去看看，我先找地方停一下，然后得找住店了。
哎，出现了。现在海拔3862。哦不不。当堆路，当堆路啊！当堆路。咦，好，你在这歇会儿。我这边，先到这儿一段啊。